我是来自科尔星的狼人，因为吃小雨的醋，身体变小了。嘿，小天天，开不开心啊？这种屈辱的日子我真的受够了，到底什么时候才能变回来呢？科尔星王子，用不用我帮你恢复？谢谢狼神大人。先给我3万科尔星币。就是趁火打劫，也没有这么黑的吧？大不了就一直这么笑也无所谓。小天天，我同事们来了，快让姐姐们念念你。成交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我现在就准备给你恢复。小雨，我来给你和小天天拍几张新年照片吧。好啊。我才不拍。哎呀，不要不好意思嘛。最爱变的风。小雨，好羡慕你有这么可爱的小弟弟啊。嗯，小天天，我们新年都要牛气一回，这样才能团圆幸福。好。整天，你是故意让我吃狗粮吗？